好，小朋友，刚刚你看了几种不同的房子啊？你有数一下吗？好，我们这边一共介绍了八种不同的房子，好，那来自八个不同的国家，好，好，那现在老师呢，再讲解一次。好，如果你是要看课本的。啊，在课本的78页。This is my bedroom. It's small. OK，这个没问题吧？好，small，小的。哎，那这个哪个国家呢？你这里有国旗。Japan。Japan，日本。好，日本。然后他们就是睡这种榻榻米的，哈的那种地板床，哈。那。都小小的，好、哦。Alright, next one. This is my house. It's big. Okay, this is my house. 这个是我的房子，我们家。It's big，然后 big 大的，这没问题。然后在哪里？有没有觉得很眼熟？三合院，对不对？Taiwan。啊，就我们台湾啦，好。This is my house. It's nice. It's nice，nice 就是好棒啊，美好的哦，很美，很棒啊，哈。你看这个是哪个国家呢？哦，有草原，有马，然后呢，这样子的房子里面，说不定有小朋友应该知道哦。哦，这个叫做蒙古包，对不对？哈Mongolia。，Mongolia 就是蒙古哈，这个国家。This is my house. It's cool. It's cool，跟我们国语说的好酷哈、哦！哎，你看这个房子是怎样，在水面上哎，哦，这个高架起来了，好，高架起来了。然后啊，因为呢，这边的人们呐、啊，他们的生活就是住在这个水上，因为他们那个湖非常非常的大哈、哦，那个湖非常非常的大。然后呢，湖上面有。住家，好，房子住家有学校，有邮局，有菜市场，全部都在湖上面。人们呢，就是划这个小船，哈，当做他的交通工具，哈，没有用游泳的，游泳太慢的，哈，就划小船了。啊，当然也有小朋友在游泳，，OK，那这是哪一个国家啦Cambodia。？Cambodia，柬埔寨，哈，在 Asia，在亚洲，哈。好，小朋友，这句话 Good evening. 好，你们都知道 Good morning, Good afternoon，那 Good evening 呢？Good morning，早安；Good afternoon，午安；那 Good evening 呢？月亮出来的时候，就是晚上，哈，就是晚上看到人家跟人家打招呼的晚上好啊，Good evening。好，那我们来继续看这个房子，哦，很特别哈。This is my house. It's tall. 好，这个房子是怎样？嗯，你们从图片可能看得不是很清楚，它是在这个那边的地形啊，那边的地形就是好像像山一样尖尖，可是它不是山，它是用那种地形是尖尖的那种石壁、石头的墙壁，好。一座一座的尖尖的石头的山，然后呢，把那个石头呢挖空，把那这样子挖挖挖挖进去，把里面挖空变成房子，那可以再挖个小洞变成窗户。哦，那边是因为它的自然的景观是这样子，有这样一座一座尖尖的石堆哈，大石头石堆这样子哈，那很高，进去之后洞就很高哈。那是哪一个国家呢Turkey。？Turkey，土耳其，哈。This is my house.
It's special. 好，这个字很难呢。Special， 特殊的。好，那它这个房子是怎么样的？你看它屋顶是那种茅草盖的。好，茅草盖的。好，那在哪里呢？哪个国家呢？ Republic of South Africa. Republic of South Africa. South Africa， 南非。那 Republic of South Africa 就是南非共和国，哈。好，这个啊，这个你们知道啊，这个三年级就学过那个单字。This is my house. It's round. Round 是圆的，哈。那这是什么？三年级学过单字 ，igloo， right？ 冰屋嘛。那在哪个国家呢？Greenland 就是格陵兰，那它靠近北极哈，所以有这种冰屋。你说老师在里面会不会很冷？哎，应该是还是会有点冷啊，但是它至少比外面哦，哈，比较避风。This is my house. The yard is big.The yard, yard 就是庭院嘛 ，is big. 好，哪个国家呢 ？The USA. The USA, 美国。那美国因为他们就是其实也不只是美国啦，哦，有一些国家就是它的土地比较大嘛，那他们呢房子也都盖得大大的啦，然后他们就是喜欢房子跟房子之间是有距离的，然后房子周围一定要有庭院。哦，就是像这样子草地啊庭院，哦，感觉就是很不会很拥挤，哦，而且他们很有趣哦，他们认为说如果你没有把庭院的，哦，草割好啦，然后呢树呢修剪好啊，他会觉得说你们家就是代表就你们家就是好像 不爱干净脏脏的，哦，邻居就会觉得嗯这家不太干净，所以他们很喜欢就是把庭院也弄得很干净，让人家有好印象。好，那我们来唱唱歌。My house. Small and cool.Small and cool, I like my house small and cool. Big and tall, big and tall, I like my house big and tall. One more time. Small and cool, small and cool, I like my house small and cool. Big and tall, big and tall, I like my house big and tall. 好，这首歌很可爱哈 ，Small and cool 哈，小小的但是很酷哦。I like my house small and cool。我呢喜欢我的房子小一点，然后呢很酷啊。哦，你看这个房子，哎，其实也感觉这个小小的房子又很酷，应该是这只狗狗的吧？好，来再来 ，Big and tall。又大又高 ，big and tall. I like my house big and tall. 应该是这栋吧 ，big and tall， 好高哦。因为这个房子蛮好看的呀，哦，也有这个 balcony， 还有这个阳台，然后这个小楼梯很可爱，好，而且它也盖在很漂亮的地方，哈。好，那接下来我们来让你们看看一下那个绿洞。好，这首歌的律动好了，小朋友你可以站起来动一动，跟着影片里面的大哥哥大姐姐一起来又唱，然后又可以运动。